天真来救世，经典文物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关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扯旗照旗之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世卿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梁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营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练1遍神通大，只练2遍得超生，只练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叩6叩7叩8叩9叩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03地，莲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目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编花老母垂玉线，收眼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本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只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母方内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紧领36员将，500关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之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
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松湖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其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十个手，一叩再叩三叩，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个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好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2极连中续，稳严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元气超生，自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年龄36元将，500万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弘法显神通，择其照其之日月，夺顶深楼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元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重阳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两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吾南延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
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觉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明华。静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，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，受难者与罹难者，受难者与罹难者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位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做主，愿受难者，愿受难者早日康复，早日康复，远离病痛恐惧，远离病痛恐惧，愿罹难者，愿罹难者早日安息，早日安息，往生极乐净土，往生极乐净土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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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师，各位领任，师庭，各位浅浅大德，大家晚安或谁今晚导读致辞完毕，谢谢大家的参与，感谢，晚安。好棒哦，好棒哦。感谢领任慈悲，再见。明华领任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禅师，各再位见，谢谢师庭。谢谢大德们，一起诵经，晚安。晚安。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点禅师、领任，各位前贤大德，各位前贤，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副领任晚安，各位前贤们晚安。领任神领任晚安，优秀的前贤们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